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冷焊机的一个避光面罩。这个面罩的话，后面这里是调节一个头部大小，按下去就可以调一个头部大小，携带起来的话也是非常方便的。这个话是自带一个光源的，当我们手动焊接的时候，这个光源的话会跟着这个开关的话就会一个闪动。光源的话主要就是弥补工厂一个光源不足。第二个的话就是针对一个焊接的时候，它是属于一个自动变光的。相对于普通这个焊接面罩的话，它这个会焊接的更加灵敏。